家早上好，中午好，下午好，晚上好。我们今天给大家唱一首《我的气质》，你模仿不来，你们会不会唱啊？我先唱吧。我的气质你模仿不来，那种感觉我与生俱来。不要劈叉，不要美颜，我就是天仙坠落到凡间。我唱的好不好听呀？记得给我打分哦。下面有请马红俊。我的气质你模仿不来，那种感觉与生俱来。不要脾气，不要美颜，我是天仙坠落在凡间。俊俊唱的真难听，给他打零分。有请三哥。我的气质你模仿不来，那种感觉我与生俱来。不要劈叉，不要美颜，我就是天仙坠落到凡间。三哥唱的真不错，100分。有请比比东。我的气质你模仿不来，那种感觉我与生俱来。比比东唱的也不好听啊，你们觉得谁唱的最好听呀？